黄芪有哪些功效呢？一、益气固表。生用黄芪有益气固表、利水消肿、排毒生肌的功效，适用于腹汗、盗汗、血闭、浮肿、用于不溃或溃疚不脸等症。二、补气养血。秘制黄芪有补气、养血、益中功效，适用于内伤劳倦、脾虚泄泻、气虚、血虚、气衰等症。三、降血压。现代医学证明，黄芪具有降低血液粘稠度、减少血栓形成、降低血压、保护心脏、双向调节血糖、增强机体免疫力的作用，可用来心脏病、高血压、糖尿病等症。常喝黄芪汤，防病保健康。黄芪的药用迄今已有2000多年的历史，它被誉为补气补脾入药之最，深得人们的喜爱。与八种药材的巧妙搭配，不但可以百病，还能做成药膳。下面一起来看看黄芪的神奇妙用。以黄芪配丹参，胸痹心悸。现在的年轻人工作压力大，经常会感觉胸闷、呼吸不畅，可以喝上几次黄芪丹参代茶饮，可以很好的排解这个症状，抑制增生。黄芪丹参一起使用，可以抑制纤维母细胞的过度增生，抗击血栓。肥胖人群以及中老年人很容易出现血栓，多喝黄芪丹参水能清除血管壁垃圾，畅通血管，降低血栓的形成。二、黄芪配山药，降低血糖。山药药性温和，也是滋补的药材，能健脾益气，很好的辅助降血糖，对糖尿病造成的脾肾衰弱有很好的调理作用。补气止血，气血是我们保持年轻以及滋养皮肤的根本，也是女性美容很重要的物质，能够使得我们的皮肤颜色红润，溃疡愈合。不小心摔伤碰伤，可以用黄芪泡水喝，不仅能快速缓解疼痛，还可以促进伤口愈合。三、黄芪配金银花，清热解毒。金银花为清热解毒之良药，它性甘寒气芳香，甘寒清热而不伤胃，芳香透达又可驱邪，还有解表祛湿的功能。慢性肾病，黄芪金银花在各类肾脏疾病中可以说是一对绝配药方。皮肤瘙痒，常喝金银花黄芪水可以有效缓解皮肤瘙痒。四、黄芪配白术，补充能量。如果感觉身子气虚无力，干什么事都提不起劲，这是气虚的表现，联合两件黄芪白术汤，你会发现整个人非常有活力。抗氧化作用，白术黄芪水能减少皮肤油脂的分泌，增强机体对自由基的清除能力。五、黄芪配益母草，活血化瘀。广东的客家人喜欢用新鲜的益母草煮汤给生完孩子的产妇喝，可以调理身体，活血祛瘀，防衰老。益母草含有多种微量元素，可以有效抗衰老、抗疲劳以及抑制癌细胞的增生。六、黄芪配当归，调经止痛。许多妹子经期不正常，出现痛经及各种妇科疾病，用黄芪泡当归喝，不仅能帮助消除妇科炎症，还能减少经期疼痛。动脉硬化，黄芪配当归环能够有效抑制动脉硬化的情况，同时还能够很好的促进血液中红血球的生长，补血养血。七、黄芪配葛根，扩张血管。葛根素能改善心肌的氧代谢，同时能扩张血管，改善微循环，防治心肌缺血、心肌梗死等病症。失眠健忘，现在很多朋友受到失眠健忘的困扰，晚上睡不着，白天睡不醒，整天迷迷糊糊，用黄芪配葛根连喝几次就能明显改善。美容丰胸，葛根本为天然的植物雌激素，可以促进乳房的发育，保持身体年轻活力，嫩滑肌肤。八、黄芪配枸杞，有效抗衰老。枸杞中含有丰富的枸杞多糖、贝体胡萝卜素、维生素 E、 硒及黄酮类的这些物质均有较好的抗氧化作用，提高睡眠质量。枸杞一年四季均适合食用，经常饮用可以改善身体体质，对于睡眠质量不佳、难以入睡等睡眠问题均有一定的改善作用。提高记忆，枸杞子被称为智慧果，配上黄芪不仅能改善大脑记忆力，
非常适合学生及上班族喝。三种人群不宜服用黄芪。一、月经期间的女性。正在月经期间的女性不能服用黄芪水，否则会对月经还有身体造成不利影响。二、怀孕期间的女性。怀孕期间的女性服用黄芪也需要特别的注意，因为很有可能导致滑胎，对胎儿和孕妇造成伤害。三、肺结核的患者。如果是患有肺结核的患者，症状主要表现为咳血、口干舌燥以及身体发热，那么我们也是不建议单独使用黄芪泡水喝的。别忘了告诉身边人，让好东西传递下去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